这是咱生活的世界，这个世界四界有囡仔，就甲恁同款。囡仔生活的所在有树仔、花、溪流、湖和动物。有影呢，大自然就伫咱的身躯边。今仔日是啥物人要带咱去看大自然有啥物神奇的咧？是维米。嘿，是高子耶，请互大家看咱今仔日要讲啥？请问恁敢是藏啥物物件伫脚趾后？恁拢有摕果子，所以咱敢是要讨论恁国家的果子？泰国的 Strong 有一粒山蝶。Slovenia 的 Ring 有一粒旗仔，伊嘛甲叫做卡奇。Benjamin 有葡萄，德国的 Stella 有一粒苹果。泰国的 Strong 当咧想看要安怎甲果子藏好在。Slovenia 的 Ring 咧斟酌真果子。Argentina 的 Benjamin 和伊的朋友当咧算，又看是啥物果子。德国的 Stella 和伊的阿姊有一种挽苹果足特别的方法。我是 Jam， 这是阮小弟 Star。阮倒咧试安怎甲果子藏好在。真好，对我来讲轻轻松松。不过阮小弟感觉真困难。所以我要试看卖，敢会使甲伊放出去，搁接着果子。你看，我小可会晓表演特技。阮要算到20，一、两、三、四、五、六、七、八、九、10、11、12、13、14、15、16、17、18、19、20。这山蝶真正足好食的。我住斯拉维尼亚，今日我要带恁去一个种足侪起仔树的草坡仔。这是起仔，嘛叫做卡奇，伊是黄色的。起仔的皮足金骨，假使有点点斑，这是为糖分来的，因为卡奇足甜的。其他果子用喊起来，看起来生做啥款？葡萄足金骨，来啊金骨。
毋过嘛有小可无白。这是一只高头果，伊有短短的毛。阿珍蒂娜 Benjamin 和伊的朋友当咧耍，又看卖这是啥物规矩？这是木龟，这伫泰国足常看到的。因生伫悬悬的树仔顶。我有一粒。阮要用木龟来做沙拉。阮阿母有身口皮。刷落来，伊用刀仔甲木龟分一刀一刀，再当下一丝一丝。青木龟真正足好食的，柑仔蜜搁来啊，开心。哇，足酸的。ขั้นตอนแรกใส่กระเทียม 搁来，逐项拢甲伊放入去醋的红仔硬硬的，一寡椰糖甲酱。这个是蛇豆啊，因看起来若蛇，毋过因毋是哦。食起来真赞。即摆甲木龟是真正的大完成啊！这就是好食的泰国木龟沙拉。好食甲会得志。
维咪，维咪，嘻嘻嘻嘻咪，维咪，嘿嘿嘿嘿，维咪，维咪，嘿嘿。即摆是苏拉维尼亚的秋天，阮当咧修行鱼仔。要挽鱼仔的时，你也像安尼做，若无因会着伤。Yuppie! Easy peasy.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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Easy peasy, eu tô pronto. Tá. 阮逐捌落来的鱼仔放伫草鸭仔内。这毋是要食的，因阁烧甜，这上软的会当现食。这粒小啦，我目睭刻刻，敢有法度约出来因小啦袂？这两粒还袂熟，对。两粒敢拢熟的？无哦。迄粒是熟的，啊，迄粒敢嘛熟啊？对。然后，伊号做鱼仔，伫苏拉维尼亚，阮大叫做卡奇。我是 Stella， 这是阿丽莎，阮阿母。阮要互你看阮上喜的安那版扑克。这是 Greta 和 Bacchus， 因是变德尾。阮一礼拜会徛一摆。我徛 Bacchus， 阮阿姊徛 Greta， 阿母会甲阮斗牵马仔。
安尼较安全。迄阵是阮上喜欢的苹果树。Dann müsstest du jetzt rankommen. Versuch mal. Alles klar, gut. Na komm, dann versuch mal. 有的苹果即摆已经小可咧烂，毋过较悬的看起来真赞。阮阿姊嘛挽着真侪苹果， Da kommst du ran, 毋 oder? 过我挽的搁较侪。有的苹果真正足歹挽， Perfekt, super. 毋过你若跪伫尾仔顶，会加搁较好势。雄雄透大风，搁开始落雨，好佳在尾仔互阮保持温暖。阮要用阮挽的苹果来做苹果派。阮大姊的菜是泡互阮听，阮需要200公克的糖，甲你的枕头仔放伫量杯的塑料顶面，安尼量起来上准。200公克的麦达，麦达足好切。下4粒卵入面。哎呦！200 Gramm Mehl, 米粉伫遮，200公克的米粉， alles da rein. Einfach bumm. 甲大项物件放入米碗内， Löffel Backpulver. Ein 热细时仔放粉。 Passt du das schon? Ja, passt auf. Jetzt reinschütten. 甲无仔内会用麦达抹互条纹。Das war nichts abfällt. 切苹果上安全的方法，镜头仔离刀仔远远的，阮做一个桥。 So. Außen? Ja, ganz nach außen. Immer, genau. 上落来用苹果包装衣裤仔， Dann so. Achtung! Außer dann kann man das hier so. Und reinschieben. Und dann. 即马这个上好食，钱加2个的米糕。 Und jetzt dürfte jeder mit einem Finger nochmal da drüber gehen.
yêu. 看起来真好吃。 Die zwei kleinsten können die extra bitte nehmen. 因食着计出来的。这是咱生活的世界，这个世界是个有囡仔，就甲恁同款。囡仔生活的所在有树仔、花、溪流、湖和动物，有影呢。大自然就伫咱的身躯边。果子是咱大自然内底最美好的一部分。果子若熟，就美好佮营养。你会使用果子摆出趣味的表情，做足侪好食的物件。就感谢 Strong、Erin、Stella 和 Benjamin， 今日带咱去看因天然的生活。当然咯，爱特别感谢伟美，甲咱所有人合作伙。